好爽啊！爽不爽？非常爽啊！爽就行了。摩的佬啊，没想到你也有这样的服务啊！哎呀，这个啊，我们都是那个服务至上嘛。这样啊？是啊。跟你说啊，下次我还是要找你啊，从来没有遇到这样的啊。那空调也吹完了，我们现在不是可以走了吗？把那个车费付一下。哎呀，你看我怂的我啊，都忘记了。来来，我跟你说啊，这个是剩下的就不用找了，就是给那个小费呀。是啊，小费啊。哎，摩的佬啊，我跟你说啊，你看呢，这里进大热天里啊，为我们的乘客啊想得太周到了啊。是啊。哎，美女，既然车费也付了，但是里面那个空调的费用你要付一下啊。哎呀，摩的佬啊，你怎么要这个什么电费费用啊？啊？我们是明码标价的，说那个空调费1个小时1000块钱啊。哎呀，你这个讹我的钱啊？哪里是啊？我刚刚进去的时候，你可没跟我说哦，你就说啊，叫我进去休息一下，里面很爽的。就是你没注意的时候，明明知道里面吹空调的荒山野岭的，是不是？哪里有免费的午餐，是不是？我没有得付给你，没有得付啊！你怎么就出尔反尔呀？你看你啊，专门就是这个写这种手段讹我们这些乘客的钱呢？怎么讹啊？我明码标价，只是你一时吹空调的时候忘了看那个价格表，1000块钱，我哪里是坑啊？没有得给，没有得给，是不是？是。这里离你家还有几10公里，没得给的话，你自己晚上在这里喂野狼，我走了。哎，你可不能这样啊！怎么不能这样？你就在这里叫我帮你守这个空房啊！啊！里面不是还有那个什么空调吗？你继续在里面吹就行了。晚上的那些。什么空调啊？你那个空调油剂你都拿了，油啊！你以为免费给你吹空调？天下哪里有免费的午餐？给不给？给！哎呀，下次啊，我再也不坐你的车了。我坑一个算一个。没想到你呀，真是一个黑商的摩的佬啊！明明我们都是黑商公司的，我在这里都干了不止1单了，都快99单了，也不差你这一个。我从来没有失手过。哎呀，那赶紧走啊！车费啊，车费刚刚给了，电费啊，空调的电费啊。你看嘛，哎、我今天出门就带了100块钱，我没想到，我以为我遇到好人了，没想到我遇到一个黑心摩的呀！哎呀，我长得这么漂亮，拿100块钱出来逛街，哎呀，以为是什么大老板娘。屁！我跟你说吧，我从来没拿过现金啊，就今天拿了100块。对啊，那。等一下拉你到家，一定要付给啊！哎，我知道了，赶紧走吧。哎呀，你这个黑摩的，怎么黑摩的？我这明码标价，只是你一时高兴没看。坐稳啊！到了。到了。哎呀，美女啊，你家的路太难走了。哎呀，我家有什么办法啊？那赶紧拿那个车费出来。你等一下，哎，怎么锁门呢？老妹啊，开门啊！哎，姐，老妹啊，怎么才回来呀？哎呀，你别说了，先拿1000块那个钱给我。1000块？哎，赶紧拿！哎呀，不用问了，赶紧拿啊！行吧。哎呀，你看谁呀？那是你老妹啊？是啊。怎么这么漂亮啊？漂亮有什么用？问一下，她单不单身啊？哎呀，你还别说了，挑得很啊。挑得很啊，那意思就是单身喽。能不能把他介绍给我啊？看你有没有那个能力啊？怎么？我们啊，巴不得他赶紧嫁啊！这样啊？是啊。不过，哎呀，你介绍给我的话，那个车费免了，还倒贴2000块钱介绍费。那你就先给我先。哎呀，你都没介绍。我说的话，我老妹会听的啊。你放心，我车都在这里，如果不给的话，人家车费我都不要了，我都走不出你们村，是不是？诚信经营啊！行，等我老妹出来，我再跟她说。哎，姐，那1000块，你稍等一下，我跟我老妹说一下。怎么了，姐？哎呀，
捉到一个阿姨摩的呀，他是啊，他想讹我那个空调费钱呢、我以为他是免费的。还讹你啊？是啊，所以这1000块是给他的。是啊，哎呀，我说呢，老妹啊，他说看上你了。看上我，是啊，要不这一次机会整下来，要不然的话，他下一次啊还想祸害我们这些女同胞。哦，我知道这样子。嗯，我已经跟我老妹说好了。哎，那意思这就给我了。那你拿这个介绍费就给我了吧？美女，你打一下，那介绍费少不了你的。美女啊，你老姐说介绍你给我，你能？我跟你说啊，我不想在这里当电灯泡了。行，那我就先进去了啊。当然那个介绍费绝对不会少给你。记得哦。你看，哎，你好你老姐，你老姐跟我说把你介绍给我啊，你看我怎么样啊？你好，是啊，我今年25岁，叫大鹏哥，开摩的都开了35年了。哦，我看到你人高马大的，又长得那么快，就是我心目中的男友啊！是啊，我也看到你啊，小巧玲珑，前凸后翘，也是我最喜欢的那一款啊。真的吗？是啊，我拉好几十年了，都没有遇过这么漂亮的美女。要不开门见山吧，你愿意当我女朋友吗？哎呀，我肯定愿意啦！愿意啊，那今晚上我们去喝奶茶、看电影，怎么样？可以呀、可以啊。可以，没问题。那晚上我直接来你这里接你了。哦，行，那我先回去了，好不好？等一下别着急嘛，怎么啦？我得跟你说一件事啊，怎么？你说嘛。去约会嘛，是不是？是啊，肯定要穿漂亮一点，是不是？我觉得你这一身已经天仙配了。这一身哪里好看呢、又不是裙子，我觉得穿那个吊带呀，吊带，哎呀，我这辈子都没有看到过吊带，那意思今晚上你就穿吊带出来。是啊。哎，行，我最喜欢这一款。不过嘛，虽然说穿吊带好，但是呢，我还没有吊带呢，我还要买。那去买啊！作为男朋友，懂吗？都懂。去买吊带要不了几个钱，500块，够了吧？够了。不过呢，高跟鞋也要一双啊。哎，买，我从来没穿过。哎呀，要买那个丁字形的那种。好，没问题。那行了吧？还有，等一下，还有个项链。项链，买，3000。哎呦，好，哎，可以了啊。可以了啊。那今晚上我们8点钟，我来这里接你啊。哎，好，来这里接我啊。好，那就要让你那个老姐出来，我给那个介绍费给她，说到做到。出来一下。嘿，现在我开口了哦，叫姐了哦，那个介绍费不要说2000了，现在3000了。行，我跟你说啊，我下次来见面啊，你要抬个大猪过来哦。不要当大猪，一头牛我都舍得。真的。让我搞这个摩的啊，那么赚钱，小意思。那今晚上8点啊，我来你家接你啊。到时候见啊。拜拜，亲爱的。哎呀，叫亲爱的。慢走啊。我先回去了啊。哎，好。慢走。啊。嘿。哎呀，老妹呀，你不会真的看到这个死屌毛了吧？哎呀，想哪里去啊？我怎么看得上他呀？在里面我隐隐约约什么亲爱的，还很亲密呀！我从来没看到你对一个男人这么上心的啊！我那是装出来的。哎呀，吓死你老姐了！我以为呀，什么啥男人不嫁这种男人不得了，是不是？这种就是奸商，那么黑心的，是啊，我才不喜欢呢。半路还想老娘了1000块钱，门都没有啊！就是老妹啊，不过他那些什么联系什么那些，你全部要删掉啊！放心吧，我没加有他联系方式。这样，哎呀，这些钱怎么办？是不义之财，你就拿给那个李阳海他们家吧。他们家那么困难，对不对？不过今天晚上啊，好像我也听到他说今天晚上
来这里接你了哦。放心吧，我们呐、去表姐家住。行，老妹，你把这些钱拿去他们困难户那里，我在家里收拾行李。好好，好，赶紧的啊！